要那么大。好，哎，小毛老师，你要先说话啊。我不用，请说，开始。然后全台湾我最敬爱的棒球迷们，今天我拿到了手上很宝贵、传家之宝的杂志，是我们的房东先生帮我买的。然后是6家而已，6家，我跑了10几间，没有买不到。蔡会长买不到杂志啊！哎呦，好，这个培养什么？我想要拿到这个小卡，我希望拿到徐若曦的小卡。如果我拿到徐若曦的小卡，我马上请房东先生看棒球比赛，马上去买票。好，那就准备啊，好，好吧。怎样大？后来理智了。你试过吗？有啊。啊，没有。看看荷包就可以理智。去是2万啊，2万起跳。好，好，那是不是徐若曦的小卡呢？好，是，肯定是。是吗？是。是不是？不是，啊，是孙艺磊啦。哎，走一张吗？没有啦，真的。中了吗？谁？是吗？耶，真的耶！好，我马上就去买。恭喜你！马上。马上就去买棒球票。哎，这个没有塞过的哦，你看我这个是一镜到底没有塞过的。天哪，房东先生真的是我的体心哎。对啊。那我现在你还露出喜悦。刚好是相反哦。什么相反？还有96跟69，这该不会是这个？要不然今天去买那个啦，彩券。好吧。那你就写，可是没有69啊，因为那个我们的彩券没有69啊。9966啊。哦，好啊，你直接9加6啊，9加6，9加6啊，15，徐若曦，可以。我爱的。我已经不知道要讲什么语文次了，因为就你不是 read 过了吗？你不是写脚本了吗？那你要孙艺磊。真的啊。拖好久。房东先生，你都不要。没有，我就没有故意，我已经完全各自拥有所爱，非常好。好，这个已经不重要啦。不行，来。啊，小心！没关系啊，等一下擦就好了。不行。哎呀，徐若曦。对呀，你这样高兴成这样。情人节小卡。好对啊，卢比啦。谁？卢比。哇塞 ！Today is your lucky day。哦。好像可以了吗？好，祝福房东先生，祝福小猫老师。我现在等一下就要去买棒球票了，太棒了，好不好？可以吗？谢谢，真的啊，谢谢棒球金主，谢谢，够资格。我们2026见，拜拜，拜拜。